且胆儿不小。跟爷爷磕头。背者如镐，黑者如漆，就是剩下里面力量最大的开水。这个东西能治百病。老二下葬的那天，我没得告诉你，怕你害怕。我亲眼看到这块肉在他脸上长出来了。近看的缺德是，前前后后四个娃都死到肚里头了。这好不容易有个幺儿，却生了没得眼睛，这都是给你换灾的。你晓得啥子？这个东西能治娃儿的眼，也是这个厂家的子孙。爹，骨灰还我。爹、啊，给爷爷磕头。莫停。海水遇见金星就空腹，遇见凶星就起火。时辰对了，能治娃儿的眼；时辰不对，弄死你。住嘴！娃儿眼睛有了，快起噻！要得要得。等你娘给你把水煮来，你就看到了啊！我要看，我要看。你要看啥子？我要看看睡觉的板板。我还要看爱吃的海椒，我还要看爹，我还要看娘。爹，人到底是哪个养嘛？哪个？娃儿乖哦，在这等着。我要摸噻。是你的爹娘，你爹娘刚才出门被臭虫吃了五脏六腑，现在只是被臭妖控制的人皮而已。娘儿，你饿不噻？不怕，来找我来。水放哪儿了？啥子太岁？我不晓得。爹，娘，我饿了。吃饭。你的手还发抖嘞。你个臭虫！
我当是哪路神仙，原来就是几只臭虫。频频生事，会不会与他有关？天邪，三年前一战被他逃走，此后我雾野门人一直寻其踪迹，却毫无线索。无论如何，太岁之礼世所罕见，一旦落入冲妖之手，势必祸乱世间，需尽快将其寻回。是，太岁在我手里丢的，我定会将其带回雾野门。还麻烦二位师兄，替这孩子寻个好人家。你们是哪个？我爹呢？我娘呢？至少你见过他们的样子了。爹娘，在梦里被梦见的人永远不会醒过来。忘了吧。待在你这个臭虫的身体头。朱少爷，朱世孙厉害，朱少爷。朱少爷，好几天没来了。其实这世间并没有想象中太平，邪祟化作人形，潜藏于人世，伺机而动，祸害世间。但所幸，这乱世之中，依然有人坚守着自己的道。虽无救世之道，但也愿是一方平安。艮上巽下，山峰吉卦呀！只要你今天回去行沐浴更衣，我保你今年平平安安，大富大贵，官运亨通。算卦时钱我就自己拿了。怎么动手钱？放手啊！
你想守一方平安，就是我们的大英雄。 大傻子吧！ 人世间哪有什么妖魔鬼怪，都是骗人的把戏。 你挂石前，二位要问点什么？我们家少爷的猪中邪了，变得好大。是啊，猪呢？是不是？大师，我家金宝今天胃口大开。 还是你的身子有味道。谁在说话？啊！是。
什么酒？现在开始我们两个是一体的了，要活命啊！这么猖獗，打死你个臭虫！有本皇在，他伤不了你。不过你们身子太虚了，这样子下去我可待不住哦，得想个办法补回来。怎么补？吃补。大家吃住，我也拉肚子，咱换一个吧。干什么？我饿了，吃它就只能吃你了噻。打扰了，继续。好讨厌！还是你更好吃。过分了，他是人。看来太岁是看上你了。谁？太岁乃神煞之首，有令人起死回生之大能，是众妖争夺的对象，普通人早晚被他吞噬。跟我回雾影门，我帮你将他取出来。我听他的，我们两个相处的那么好，还没有出去耍一下呢。太岁在你体内定会给你招来杀身之祸，现在只有我能帮你。谁会杀我？多了，妖啊，怪呀，还有我。老人家，老人家，啊，我们路过此地，要借间屋子避下雨。啊，嗯，锅里剩了些骨头汤，饿了就去盛吧。好。多大了？刚满月。我也有过一个娃娃，差不多这么大的时候没了。是生病了，被人打死的。什么都好，
皇娘。遂弄丢了。属下请念，是将太岁引回，铲除无隐门，天师大人除万代功业。那就再给你一次机会。不，实在吃不下了。大师，我原本那个雇了一个追捕上来，你放我走吧，我真的还有事儿。你晓得你还有死，你忙到去救一个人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心里头想的，本皇都晓得。只要你把身体交给我，我现在就带你去拿你想要的东西。你呀，今日不吃粥，要饭去隔壁。人家今天不要饭，要钱。你中邪了吧你？要钱？你有装票凭证吗你？没有。那你拿什么换呢？啊，这，我忙着呢。讨厌。我怎么进来了？我的眼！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只拿我要的那点啊。你想要的东西，我给你了。我想要的嘞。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嘞。什么的？尽管乱闯我银库。来了。还不快收拾去！忘了吧，今日无人闯入，为了追你，老子到现在都没吃饭，再不就把你跟太岁炖了熬汤。懂？
们被虫妖给控制，要夺你身上的太岁，不想死就躲远一点。钱够不够数？当初要不是那傻丫头把你带回来，你烂在地里都没人知道。这些年吃我的，睡我的，觉得我黑，这可都是你该我的，懂吗？慢生气。那丫头这儿可是有问题，爹妈要把她扔到烂葬岗，我不买回来早死了。我这儿是下三滥，但起码这十年没挨饿受冻吧？要是跟了你，你不会玩两天就烦了吧？你是不是今天生意不好啊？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嘴巴特别臭。老娘我就吃了半头蒜，能臭到哪儿去？等等，从我这儿出去的姑娘都得过好日子，别过两天又给我送回来。想好了就领走。哎，谢了。再怎么着，我也是他半个娘。要是敢欺负他，饶不了你小子。花花，花花，他就是你蒙头的那个人。是个孩儿啊，啥有什么不好的？什么都不懂，就什么都不怕了。苏儿，老东西，叫哥。老东西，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叫哥。老东西，几年前。这里爆发过一场瘟疫，花花，要不是他把我带回来，怕是早就没命了。要不是我，你也活不到现在嘛，老东西。哎呀，这吴姨妈的咒还真是厉害，你给歇一会儿了。大姐，大姐。苏儿，啊，你不是一直说想要离开米城吗？收拾收拾，哥今天就带你走。花花，花花在这儿呢。花花，会被雾隐门那娘们一巴掌拍死了吧？现在还没死，不过再跑可就快了。住宿呢？太岁在你体内，你走到哪儿，虫妖就会追到哪儿。封印时间快到了。我问你住宿呢？若真想与他平静度日，就趁太岁的力量还未回来，随我回雾隐门将他取出，之后我会立刻放你走，让你带他离开米城。你以为我想逃啊？我的身体有时候他不听我的，还有你们这个什么什么雾隐门，这不跟逆天的妖物不看好了，让他随便上人身。我告诉你啊，即便以后取出来，也得赔我钱，赔很多钱。你在钱庄拿的还不够吗？其实也无所谓赔不赔的，
你不是要带我到无影门吗？来这鬼地方干什么？就是无影门啊！无影门大大小小的分舵相连，避实而居。妖物化作人形，就生活在我们身边。其中有与人为善者，也有作恶多端者。而维持这一切秩序的，便是无影门。人都到哪儿去了？世间的每个角落。这里的每一盏灯，都代表着一个无影门人。人死灯灭。尔时救苦天尊，遍满十方界，常以威神力，救拔诸众生，得离于泥土。众生不知觉，如盲见日月。进来吧。这又是哪儿啊？娘，这里边有个小人儿。哎，瞎说什么呢？真的有个小人。再敢说话，土地爷爷罚你了啊！可里面真的有人。好了好了。有朋自远方来，无意月乎？年轻人，给你的地瓜好吃吗？师姐。你不是街头米铺那个？等你很久了。变戏法了？行，那你们给我交个底儿，迷城的一块砖头撇出去，能砸出几个无影门呢？各个分舵都有许多无影门的兄弟姐妹，但在迷城，只有我们五个。你是把我也算进去了吗？大师兄，大师兄不敢当，还没入门呢。别别别，他们在叫我呢。大师兄，太岁已巡回。他俩是一对儿？是搭档，瘦猴和戏法哥。他们也是搭档，同出同入，以免被妖物化作人形混入。那你搭档呢？忍儿太差。他搭档死了，他身后的那把伞就是搭档留下来的。小师妹现在呀，不需要搭档，他一个人呀，习惯了。怪不得。我也想你来搭档了嘛，就那么些的沙漠。把我转手分给别个。行了吧。再晚一点儿，他别个某某都不晓得。不过我们的力量还是被他封印的，得想个办法解开才可以。我觉得无影门的姑娘说的没错，你在我身上确实太危险了。我只想跟素儿过太平日子。那个丫头救过你的命，那我呢？你冒险求财被虫咬断头，是摸到你起死回生。人活到就会有求而不得的苦，但是有我在，你就有主宰一切的能力。老东西，咋个选？你个人考虑吗？既然如此，那么事不宜迟，这就接阵将太岁取出吧。是，是。等等，太岁的事情，
我改主意了。什么？我今天才知道，这世间凶险，妖物横行，连乞讨的老婆婆都知道默默的守护大家。而我呢，一个二十几岁年轻有力的小伙子，竟然像把头埋在土里的鸵鸟一样丢人。所以我决定加入你们，为守护这个世间做点什么。你这么说只是为了让我帮你解除封印，带着太岁逃跑吧。这位师姐说话太让人心寒。风萧萧兮人心寒，壮士要去兮被阻拦。你要不相信的话，太岁现在就可以取出来。好，那你将失去一个绝佳的搭档。我不需要。其实太岁对宿主的选择极其严苛，无因能与太岁共处，实属难得。刚才我们也说过，若无因有意加入无隐门，小小这未尝不是件好事。想当英雄是吧？啊。想知道当英雄的代价吗？跟我来。这老太婆不会也是虫妖吧？那接下来就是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。给我解开封印。她是我奶奶。奶奶？让你躲这干嘛？她以为我十七岁便离开这里，去远方生活了。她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。当初我会选择加入无影门，也是想要保护他。可为此，我不能再用以往的身份生活。无影门只能是谣言一般的存在。我们必须被这个世界遗忘，离开原本的生活。这样的代价你付得起吗？加入雾隐门，你后悔了吧？我曾触犯门规，犯下大错，留下是为了赎罪。你这样说，倒好像是你把那搭档给杀了。做成这样，就别摆出刚才那副大厨的样子。菜没煮熟，盐放多了，还有这面坨成这样，怎么吃啊？谁说做给你吃的？
野门也真是无趣，做英雄还得做无名。救人不是为了炫耀，是为了心安。师姐，我觉得你人不错，以后有机会，我给你煮一碗真正的大陆面。取出太岁，我会让你忘了关于乌影门的一切，你不会记得我们的。我刚才想了想，你说这代价我也不是不能接受。我要逃呢，能逃哪儿去？世间照样有妖物作祟，我还是无能为力。但就像你，你有奶奶可以守护，我也有想要守护的人。师姐，给个机会。给个机会。太岁力量强大，一旦解开封印，可就全看你如何掌控了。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。开始吧。感觉到一种从来没有过的孤独。
岁被他控制住了。何况他已经被人赎走了，恕不接待。被谁赎走的？我可以出更多的钱。有钱了不起啊？啊，老娘今儿还就不做你生意了，宗客。看样子是那个臭虫干的。无影那小子欠你多少钱？我还就是。只要能救朱素儿，做什么我都愿意。怎么了？这地方你不应该来。三年前，护影门曾与虫妖之首天邪再次苦战，前方危险。你留下，我自己去。朱素儿在他们手上，你叫我见死不救？若太岁被天邪拿到，不光你没命，整个迷城都要遭殃。我从来没想过做什么大英雄，我只要朱素儿活着。无音，就在你体内，会吸引虫妖的注意。你留下，我去找。小心点，我去找素儿。素儿，素儿，素儿。
怎么样了？体内的虫毒拔除了，看来命是保住了。天邪乃虫妖之首，你们说这南山的虫窟，会不会与他有关？当年为了封印天邪，雾隐门付出的代价太大了。请各位师兄做准备，将太岁取出来吧。若你真的与我同心同体，应该会理解我。老东西，能够感受到你的愧疚，但你真的舍得我吗？本皇可舍不得你的身子。那好办，分开之前，我的血让你吸个够本。你这样子说，我反而下不起口了。准备好了吗？是不是完事以后我就什么都不记得了？记得让我做碗地道的打卤面给你吃。行了，开始了。再见了，老东西。我怎么睡这儿了？
我好像忘了什么重要的事。我想起来了，瞧我这记性，跟素儿在路上吃的干粮还没完。他们两个会离开密城，放心吧。你既然不舍得，为何不让他留下？你也知道，这世间只有他能与太岁。妖人闯入，太岁被盗。这个气息是天息。无影门在强大的奇门结界之地，他耗尽元气之力混入此处，是抱着可能万劫不复的决心。这个人怎么感觉有点眼熟啊？哥，哎，你吃。哥不，你吃。嗯，你吃，你吃。素儿。嗯。你说哥是不是忘了什么重要的事儿？花花。花花。
久不见，雾隐门人。死守迷城。你是谁？你不需要知道。这样的代价，你付得起吗？留个纪念。天邪，三年前一战被你侥幸逃脱，今日雾隐门定不会再留后患。Thank you.
一点长进都没有。了断！回到梦里去，不要再梦见我。我就说，风小小。无音，有点眼熟。忘了吧。为什么要刻下我们的画像？怕没人再记着，你就当石牌墓碑呗。死了还要跟你葬一块儿？谁让咱俩是搭档？风小小，无音。躲就躲，耍什么帅？陪你练了这么久，连句谢谢都没有啊。这地方不应该来。三年前，顾影门曾与虫妖之首天邪再次苦战。无音，无音怎么样？不知道还能撑多久。天邪虽然我们费了一身道行，但终究是个祸患，我们一定要尽快找到他。还有一件事情，风小小触犯灵龟擅闯禁地，偷走了一颗灵丸。是大师兄他们让你用灵丸来救我的，留我一条命也是功力散尽，以后没法陪你一起扛了。师兄们让我送你回去。回去？离开雾隐门。赶我走，好歹也出来送送。算了，就算留下来，恐怕也是给你们扫地看门，我可受不了这气。你觉得？我也想要你回去过普通人的日子。
放弃一切，做个无名英雄，最后差点把命都丢了，值吗？救人不是为了炫耀，是为了心安。摆脱了，老东西，以后这世界我替你守着。花花，能帮姐姐一个忙吗？嗯。老东西。一直有一个梦，这个世界没有恶妖，没有恶神，没有无阴门。小小也知道，不到万不得已，灵丸切不可随意服下。灵丸由灵芝草炼制而成，虽能救无意一命，却会耗尽他所有内力。借灵芝草与凶杀太岁共生相吸引，若被太岁接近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是福是祸，就看他造化了。老东西，老东西，想毁掉他的身体，我就毁了他。好久不见了，老牧师。花里胡哨！我无音从来没想过做什么大英雄。我不希望每个人都记住我，但有些人，我死也得守护。别想困住我！一念成佛，一念成魔。是生是死，是我的选择。太岁乃凶煞当道，无影门竟然利用他来对付我！我，我可是凶煞当道啊！你不说，我们都忘了。
之未易，都说太岁不可犯，犯之则凶，却忘了最凶的并非神煞，而是人心。欲亡则吉，废则凶，冲则破，行则败，死则危，胜则荣。正宗的打卤面，嗯，老板，盐放多了。还有这个面，嗯，这是最后一颗灵丸，你可想好了？送的。刚才那个人真奇怪，付了钱说要亲手给你做碗面。看什么呢？哦，那个人请我吃了一碗打卤面。认识啊？嗯，不认识。那天以后，我再也没有见过那个人，只是偶尔会想起他煮的那碗打卤面，但也记不起是什么味道了。掌柜的，
有个人说要来还钱，放下东西就走了。就好像做了一个梦，梦里好像一直有一个人，一直在默默守护自己。奶奶，哎，究竟谁在谁的梦里，谁才是醒过来的那个人，我已经分不清了。但我相信他一定来过，只是我忘记了。城里被天劫所害的百姓都已经安顿好了，他们只会记得城里大地震，死伤不少，没有天劫，也没有雾隐门。有时候真的不知道，究竟是他们活在我的梦中，还是我们活在他们的梦里。魏州城来报，有树妖横行，为祸百姓，请求支援。又要轮到我们出手了。小小树妖，砍了便是。给点面子行不行？给点面子，给点面子。哎呀，大师兄，他要这样。滚！滚！武音，管好你的手。出发。哎。啊。哎。哎。咱们走着去啊。没钱做特效了吗？不行，你自己走。哎，等等我！哎，你们